9月16号，新疆男篮和伊利特进行了冠名签约仪式。新疆男篮啊，新赛季将以新疆伊利特出征。在签约之后呢，这个接受了记者的采访，那个新疆的高管就说呀，这次世界杯结束之后呢，他感到周琦对自我的认知上升了一个新的层次。这次世界杯呢，他打完之后呢，第二天就返回到了俱乐部。应该说，国家队队员接受世界杯，他是归队最早的一个。今年世界杯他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准备，要在 CBA 这个舞台上继续施展自己的身手和才华。有评论说呀，一个波兰外援在国家队打球不出力，俱乐部给了钱了，你知道吧，当然会走了。还有的说周琦老婆摆上了庆功宴，等着周琦2000万年薪到手了。各位，您对于这个事儿怎么看呢？欢迎说出你的想法。